江城少哎、欸，我拍了、欸。第一次你是最早的。好，对不起，我知道。可以过来了。谢谢泽伟，谢谢泽伟。那我太大包了。哈哈哈哈哈。好，被嫌弃了。太可怕了，好像不小心开车的那个车。干嘛？原本以为是酒蛙的头，然后到最后反而是另外一个头。你怎么不防晒？不要装宝马。不要穿越过去，那边就是界限。好，来领。站起来。你是不能站起来啊！太懒了吗？原著唱的，还是怎么着？班班安邦啊！